为什么你买的种子发芽率不高，是种子的原因吗？今天我来分享一个提高种子发芽率的小配方。我们选取阿司匹林三片，研磨成粉状，兑水三斤，对种子进行浸泡6小时。阿司匹林主要的成分是水杨酸，可以激活种子的内源信号分子，浇灌于根部也可以起到很强的生根作用。服务农业，开心种植，喜欢农业，关注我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